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比莲花楼更火的武侠剧来了，诚意领衔，多位演技派助阵。庆余年2已经播完，今年的古装剧市场似乎又变得有点冷清，没啥大动静了。虽然豆瓣评分从7分升到了7.2分，但这还是不能掩饰观众心里的不满意啊。5年的等待，结果却并不尽如人意，无论是看剧的感觉还是观众们的评价，都让人觉得有些失望。今年古装剧市场看起来确实有些惨淡，整体情况不太好。大唐狄公案前奏扣人心弦，星光熠熠的演员阵容共同呈现了对三儿的绝妙演绎，看得大家儿心情压抑不已。狐妖小红娘、月红篇似乎已经淡出大家视线了，而墨雨云间虽然之前有点小名气，但也没能真正火起来。庆余年2播出后，后面的《长相思》《二国色芳华》《藏海传》还有《大凤打更人》这些剧，虽然也火，但跟它比，真的就一般了。我眼前突然一亮，又一部古装武侠剧官宣啦，真是让人期待不已啊！傅山海在官宣了演员阵容后，又推出了先导预告片。这部剧是市面上很少见的大男主武侠剧，很吸引人。这部小说在粉丝心中被誉为武侠神作，绝对算得上是佳作中的佳作。那么傅山海这部搬上荧幕的作品，能不能真的改变现在武侠片的局面呢？让我们先来一探究竟，了解下真实情况是怎样的。傅山海里的萧秋水真是个了不得的家伙，程毅演得特别棒，这个角色从小就聪明的不行，简直就像那些武侠小说里的英雄男主角，太酷了。他读万卷书，记忆力超群，能吟诗作画，热衷游历四方，尽享自由自在的生活。他热爱学习，知识丰富，常常用诗画来表达自己的情感。他喜欢探索未知的世界，享受旅途中的点滴乐趣。对他来说，生活就是一场充满惊喜和自由的旅行。他经常和朋友们一起站出来，为别人伸张正义，保护那些弱小的人。他们不畏强权，不怕困难，用实际行动捍卫公平与正义。其实，这部小说给电视剧创作带来了好多创意空间，哪怕我们就按照原著来拍，也能让观众觉得特别震撼。剧情超给力，节奏飞快，而且这部剧完全是围绕岳飞抗金那段历史展开的，看得人热血沸腾。没错，这就是傅山海跟其他武侠剧最大的不同点。武侠剧常爱用群像方式来叙述，把很多小故事连起来，就像一直在打怪似的。这种方式让观众看得过瘾，故事也更有层次感。傅山海的内核其实更大气，有着更广阔的视野和更深远的思考。傅山海里让人眼前一亮的还有那些高智商的反派角色，他们聪明绝顶，给剧情增添了不少看点和紧张感。原著里反派们被刻画得特别生动，这样的强大对手才更能凸显出男主角的帅气和与众不同。所以在改编成影视作品时，反派角色肯定不会被一笔带过，肯定会得到足够的重视和深入的刻画。制作团队的实力直接关系到作品是否会被错误的改动。如果团队水平高，作品质量就有保障，减少不当修改的可能性。从剧组公布的名单来看，傅山海这部剧真是大咖云集，人才辈出。导演任海涛和编剧刘芳多次携手合作，他们共同打造的《莲花楼》意外爆火，赢得了广大观众的喜爱。林峰这位导演啊，他可是个动作指导的行家，他参与过的影视作品可不少，像新三国、天龙八部胡军演的那个版本，还有长津湖这些大片，都有他的身影。他在武打方面的技术，那可真是没得说，一看就能看出他的专业水准。
莲花楼团队不仅负责美术、动作和造型，还打算全方位升级这部作品，真是让人期待啊！看来他们是想打造一部更精彩、更出色的莲花楼升级版。一提起诚意，我原先总有点保留意见，感觉这名字没啥特别的。但自从看了莲花楼后，我才发现他的实力真不是盖的，真心让人佩服。他选剧本真有眼光，演技也是一绝，一点都不浮夸。那种老干部的气质，真的是举手投足间就能看出来，跟那些流量小生完全不一样。莲花楼里，李香怡身体不好，总是给人一种虚弱的感觉，不管走到哪儿都一样。虽然她长得普通，但表演风格却相当吸引人，让人看得津津有味。一登上富山海的舞台，程毅立刻亮相，展现出那种青春热血的少年英雄气质，真是让人眼前一亮。屏幕那头的文豪落笔果断，仿佛能看见他挥毫泼墨的样子，一股气势扑面而来，就像狂风骤雨般猛烈。这次程毅的妆容造型真的好有魅力啊！他穿了一身白衣，看起来好干净利落，眉毛浓浓的，眼睛亮亮的，嘴唇还有点粉粉的，真是帅气逼人。特别是那个高高扎起的马尾，简直酷到不行，让他整个人都散发出一种凌厉的气质，真是让人移不开眼啊！这部剧里，他的高鼻梁特别抢眼，看着比莲花楼的李香怡还要酷，还要帅，简直让人眼前一亮。程毅常演古装剧，但鲜少尝试成长线主角。这次演武侠剧，期待他能塑造个新猛将。既然是大制作，那演员阵容肯定也是一流的，绝对不容小觑。丁永岱绝对是名列前茅的那一位。在剧里，丁永岱演的是程毅的爸爸，所以他们会有很多对手戏。萧西楼对幼子萧秋水也是疼爱的，但他并不太喜欢这孩子的性格。虽然他表面上看起来有点嫌弃，但心里其实藏着对儿子深深的父爱，只是难以表达出来。我觉得萧西楼下线那会儿，估计的让好多观众哭红眼呢。排在第2位的是张智霖，他是个相当了不起的家伙，大家都特别喜欢他，他的实力也是有目共睹的。总之，张智霖绝对是个值得关注的明星。请香港艺人来演武侠剧，那不就是他们的看家本领吗？燕狂徒真是个十足的狂人，他10岁就能自创绝招，20岁就已经名震江湖，短短5年后，他的武功更是无人能敌，独步武林。不管是老牌演员还是当红明星，要演绎那种张扬又傲慢的角色都不容易。毕竟，曾经的陆小凤形象可是迷倒了一大片少女啊！这次我对张智霖在动作戏里的表现可是超级期待的。第3位的提曹翠芬老师，她可真是个演技派啊！富山海里，曹翠芬演的是吴家的老夫人，但具体是哪位老夫人，剧里没细说。这位老太太的演技简直了，太厉害了！她在《庆余年》和《知否知否》应是绿肥红瘦这2部剧里的表现，真是让人过目难忘，印象深刻。想象一下，她在《富山海》这部剧里的角色，肯定会演绎得得心应手，游刃有余。邱心志在《雪中悍刀行》里演了李淳刚，丁孝颖则演了青鸟，他们俩都是武侠剧里的老面孔了。这部剧啊，简直就是莲花楼的升级版，阵容豪华的不行。很明显，程毅现在已经踏上了全新的转型征程。拍了不少古装偶像剧，但都没啥大动静。后来他就聪明地转了方向，开始尝试武侠题材了。这些武侠剧真是太不一样了，他们的设定超独特，就算是根据原著改编的，也能让粉丝们爱得不行。这些剧可真是打破了常规，让我们看得津津有味。转型不只有演年代剧这一招，就算不演灰头土脸的角色，也能让观众记住你，给你留下深刻印象。不过，
想要把《富山海》翻拍成像《莲花楼》那样的经典，可真不是件简单的事儿。《神州奇侠》这本小说因其众多忠实粉丝，在文学界地位不凡。他的视野开阔，人物形象丰富多彩，深受读者喜爱。导演选角眼光挑剔，对演员表演要求特别高。他挑选角色非常严谨，绝不马虎，要求演员的表演要精益求精，不容有失。